来医院了。哎呀，眼痒痒的，累死啦！刚拍了个胸片儿，可能是支气管炎了，然后一会儿看看结果。现在再去抽个血，要不行了还得输液呢。哎呀，这两天在温气太重了，老大好了，这个给染上去，就是1个星期了也好不了。好吧，抽血去好不好？啊？拍了个片儿，然后这个如果有像我们家做耳蜗的这种姐妹们，你们做这个 CT 的时候把耳蜗给孩子取掉，然后直接进去做就行，就做这个胸片呀啥的，直接把耳蜗取掉，然后带孩子进去做就可以了。前天晚上把脚崴了还肿的，背也背不动，抱也抱不动，自己走一走吧。等待检查结果出来了，支气管肺炎，开了雾化，开了输液。哎呀，终于输上液了，咋当了也少呢，输上液了啊，孩子还挺听话。长得住了呢，心疼的。输了2瓶液回家，睡着了。开的9个的车，哎呀，必须要有一个车了。多希望能回到那曾经，拥抱过往，把温暖重